现在我们讲另外一个主题，就是平衡恩典和律法。我希望你们留意听，这个是非常宝贵、非常重要的教导。恩典和律法，恩典是什么呢？恩典是什么？是神为我们所做的，来祝福我们。神创造万物是恩典，耶稣为我们钉死是恩典，我们是恩典，圣经赐给我们是恩典，神为我们有奇妙的计划是恩典，神有很多恩典。这个恩典是我们的动力，因为神的里面是有丰盛的恩典。好的，律法是什么？律法吩咐我们要遵从，我们应该遵从的。神爱人，不要犯罪，帮助人，传福音，都是神吩咐的，这个是对的，没有错的，我们都应该遵从律法。但如果你整天都是说我要遵从，我要遵从，我要不要犯罪，我要传福音，我要祷告，我要做什么，我要做什么，总是做，没有恩典的话，你就会很累。如果你整天都说，哎呀，我要教养孩子，啊，我要煮饭，我要读书，我要做作业，啊，我要帮助人，我要传福音，整天都是我要做，我要做，我要做，你会累。我的力量不是说啊，我要做，我要传福音，我要讲道，不是这样。我的力量不是从这里来的，我的力量从哪里来呢？神喜悦我所做的，他欣赏我所做的，他给我力量，他给我智慧，所以我的力量来自恩典。但我有的恩典做什么呢？我就遵从律法，我就传道，我就帮助人，为人祷告，辅导人，我常常都辅导人啊，就是我整天都在祝福人，我是遵从神。但我的动力不是说啊，我要做啊，我今天要讲几堂课，我不是这样想着的，我是想着我有很多恩典要分享，让你们享受神。我告诉你，有两种基督徒，一种是什么样呢？哎呀，我要做，我要做，啊，很累呀、啊，啊，人都不听话，我不开心啊。有没有见过这样的基督徒啊？一边侍奉，一边埋怨，哎呀，很累，很累啊，做得很苦啊。很苦啊，很辛苦啊，这样的话是不是做基督徒更困难？是不是？但我是说，做基督徒必定有神的能力，神的恩典，神给我力量，神给我计划，神很喜悦我所做的，所以神在笑。当我侍奉神，神因我喜乐而欢呼，西方雅书三章十七节，他很开心，所以我也开心，哈利路亚，哈哈哈哈哈哈！所以我有动力侍奉到我临死的一分钟，我快要死了。如果你刚刚出现，我说耶稣祝福你，耶稣与你同在，啊啊！我最后一分钟还是想着怎样祝福人，我不会说啊，耶稣，我快要死了，我能不能够停下来啊？我会说不需要，因为我喜欢侍奉神，我喜欢遵从神，因为神给我很多恩典，他不停地欣赏我所做的，他不停地给我力量，他不停在笑，所以我也笑。明白这个恩典推动我们遵从神吗？很多人从小的时候是被律法控制，为什么呢？很多父母是对孩子说，你要听话，你要听话，你不听话我打你，打你，打你，你没有用啊，你很蠢啊，你读书考试不好，都是律法，你要做，你要做，你做的不好就惩罚你，这个是律法。长大，你的家中可不可以充满恩典？孩子，我喜欢你啊，你很宝贵的，耶稣也喜欢你，你祷告神就喜悦，我也开心，你遵从神，神也喜悦，我也喜悦。你可不可以用恩典推动你的父，你的儿女，也推动你的妻子，你的丈夫，
我的自己对我做什么好的事情我都欣赏他，我们都互相关心，我一天多次的与他沟通，我都是常常令他开心的，都是常常用恩典，这样的话这个是恩典推动，然后我们就遵从神好了。然后律法吩咐告诉我们神的审判和惩罚，圣经有说的，你不遵从神就有惩罚的。亚拿尼亚和撒菲拉他们欺骗圣灵，马上被神击打就死了，在初期教会的时候神可以审判的，律法里面有审判，但在恩典中神赦免我们帮助我们，所以你犯了罪不要停留在律法，你在进入恩典，神啊我犯了罪了，求你赦免我，求你除掉我的罪，赐给我平安，神很喜悦的，他很愿意这样赦免你的罪。第三，律法是用惩罚来推动人遵从，就是说啊，我不遵从我就是又饿又懒的仆人啊，就是很惧怕，但神不是想我们这样，神想我们是喜乐的开心的侍奉神，开开心心的，好像大卫怎么说，大卫说有人对我说我要去耶和华殿我就欢喜，大卫好像小孩子一样，他是王，但有人对他说我要去耶和华殿啊，我就欢喜了，为什么？因为他喜欢神，他来到圣殿，他经历神的同在，他看到神的荣光，所以他很喜欢去圣殿，他很喜欢去亲近神。这个是我们可以不是用惩罚推动，是神的爱和恩典来推动的。然后律法是提醒和警告，不应该是主要的推动力，主要的推动力不是说律法，就是说不要不要去这样的动力啊，我要不要犯罪，犯罪神就惩罚我了啊，我要教育的更加厉害，不是这个是动力，但是次要的动力，不是主要的动力，主要的动力是恩典，我尊重神爱神，神就喜悦，所以我愿意尊重神，我离开罪神就喜悦，所以我愿意离开罪，这个就是主要的动力，所以恩典应该是主要的推动力。被律法推动的人是怎么样啊？是在压力之中，有些人是这样的，在教会侍奉，我们不知道你有没有见过这个情况，教会中不同人他们会说啊，这个人做得不够好啊，他不爱主，他不专心祷告啊，你做得不好，有没有见过这些基督徒啊？常常用律法批判人，你没有做好，你没有做好，这些人给你什么感觉了？你就在压力之下，是不是？你没有做好，没有做好。我会这样说的，我会这样说，神很想祝福你啊，你遵从神，神就喜悦。我不会说你不听话神就惩罚你，我不是用惩罚鼓励你，我是用恩典推动你，你做什么遵从神，神都很喜悦的。所以恩典是被爱来推动，乐意和轻松去遵从，我很乐意，我很轻松，很轻松去遵从神。被律法推动做得不够好就内疚了啊，里面就觉得啊，我犯了罪了，我软弱了，但被恩典推动，神会赦免我，接纳我，我继续去做，我做得不够好，如果做得不够好不要紧，我马上悔改，我现在改过就可以了。这个就是啊，我们活在这种状态。我听过有些人他们就说啊，我有犯罪了，我有又淫念了啊，这些不好的意念又来了，我又骂人了，他们就去看到这些罪，但我会说你看到这些罪就悔改，马上悔改，神就喜悦，你就努力去改变。神看到我们犯罪他不喜悦我们就说哎呀我又犯了罪了，哎呀我又犯了罪了，神不是想你这样，
你说我犯了罪了，求神赦免，神就很喜悦了，神就开心了。其实你们用手机拍的更简单，不用写、啊、手机，如果你有手机、啊、律法推动容易有失败感啊，我又犯罪了，哎呀，我又骂人了，我又做的不够好了，这是用律法判断。但被恩典推动，我遵从了神，因为知道神接纳我就有成就感。所以耶稣说一杯凉水，他是就神就喜悦，什么意思呢？你做最小的，就是你有其他地方做得不够好，你做最小的，我已经喜悦你。这个是神啊，人是怎么样了？孩子考试不合格，父母就骂他，然后他努力考试啊合格了，父母还说什么呢？啊，你还是要努力啊！啊，你仅仅60分啊，不够好啊！他就努力80分了，父母还是说你做的不够好啊，你要再努力，总是要努力。有一天他100分了，父母说你不要骄傲啊，你下一次都要100分了，都总是要求，是不是？但我们可以这样说的，孩子。你有进步了，非常好。你有进步了，你继续努力，我欣赏你，神也欣赏你，你的生命就提升。但有些人说，这样的话人就会懒惰。有些人就说啊，他永远都是称赞我，欣赏我啊，我就放懒惰了，我就不需要这么努力。但我告诉你，当你真的明白恩典的时候，你真的明白我做什么好事，神都喜悦。我就愿意做更多事情是神喜悦的，我就尽量去找更好的方法去侍奉神。这个就是有恩典推动的动力，永远都说我愿意为神做更多。我告诉你，我愿意为神做更多。我见到的人在我旁边，我都鼓励他们，与他们沟通啊，我可以静下来安静一下休息一下，但我不选择这样，我是选择常常都对人说好的话。律法推动常常与别人去比较啊，他比我好，哎呀，我不够好了。但我们可以就这样说，我现在已经进步了，感谢主，我有些少进步，感谢主，我继续努力，继续进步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整天在这个平安喜乐的状态。被恩典推动，容易去欣赏和称赞别人的努力。有努力、啊、这个孩子都去 写我的、我所讲的、啊、非常好啊，你很乖啊，就是欣赏任何人做得好的地方，看到就开心了，你也在写，是不是？感谢主啊，哈利路亚。这样的话欣赏他会更有动力，更有动力去做得更好，不去比较。很多人会说对老公说，你看别人的老公啊，他们赚很多钱啊， 你看别人的老公对他的老婆怎样好 啊，你还是不好啊。还是对孩子说，你看别人的孩子啊，他们读书又好，哎呦，孝顺，什么都做得好。有些人就说啊，别人的孩子更好啊，但其实这不会鼓励人的。所以我们就说，神啊，帮助我们看到孩子好的地方就欣赏他，鼓励他，这样称赞欣赏，然后容易与、这个律法之下就容易想与别人竞争 比较，竞争要比前好。其他我们是这样，我帮助，愿意帮助别人，愿意去帮助别人做得更好，就是说我不是比较，不是竞争，我是帮助其他人，神就喜悦你啊。在天国里面不是好像在考试，在考试是怎么样了？有些人读书是这样啊，我知道怎样读，怎样考试好，考得好，我不要告诉人。读书的时候有些时候会这样的，但我们在天国不是这样。在天国你越帮助人，你的份越高，你帮助人做得更好，你的份越高，神越喜悦你，神就欣赏你。所以我希望你们都是这样的，常常数算神的恩典，
常常更有喜乐。然后律法之下推动的就是容易批判自己和别人啊，我有犯罪啦，我有做的不够好啦。我告诉你，我以前讲道，讲完道会想什么呢？啊，刚才有一句话应该不是这样讲的。我以前讲道的时候，有些时候会，啊，刚才应该可以另外的方法去讲。但我现在不是这样，我现在说，就是讲错也没有问题。最重要是我有努力去做，尽力去做。我虽然有地方可以改善，不要紧，下一次我会改善。这样的话，我就不去批判自己，我去欣赏自己。哈利路亚！我想问你，你听到这个律法推动，还有这个恩典推动，你是律法推动还是恩典推动？你平时是怎么样的？是整天都说我要做，我要做，我都做的不够好啊，我做的都不是大事啊，都没有用了。还是说我做什么好事神都喜悦，开开心心的？我想问你，你是哪一种基督徒了？你能不能够改变，开始活在恩典中，常常活在神的恩典？我整天是神喜悦的儿女。我告诉你，你醒过来，这样说，耶稣现在看着我，我看着他，我赞美主，我欣赏主，神就在笑了。你醒过来，你就说，我赞美主，神就在笑，我也笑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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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。你能够这样生活吗？有些人觉得太难了，怎么可能这么正面呢？有没有提问？你们觉得难吗？不难。不难。什么不难呢？你知道我说什么吗？什么不难呢？刚才我说的是被恩典推动是什么意思啊？你明白吗？被恩典推动就是说醒过来，耶稣在看着我，每一天神在我前后环绕我，按手在我身上。诗篇139:5。你在我前后环绕我，安守在我身上，你永远谦卑服侍我，我赞美你，我享受你。神永远的在我们前后环绕我，按手在我身上，这是圣经的话。但很多基督徒没有从这个得利。神是每一天在服侍你。耶稣为门徒洗脚，耶稣整天在感动你，带领你，帮助你。圣经有没有这样说啊？他就藏在我的里面，叫我们结果子，是不是？他整天在帮助你。我用这个比喻啊，我要给你力量，你很宝贵，你很重要，我要按手在你身上祝福你，我要祝福你，我很爱你。神就是这样整天服侍的，整天服侍我们，从我们在母腹里面就保守我们，直到我们见神的面。在天堂还是永远服侍，为什么呢？在天堂我们还是充满喜乐，充满爱。这些爱喜乐从哪里来的？从神来的。他还是不停将他的爱，将他的喜乐涌流进我们的心里面。神永远在服侍我们。你想一想，如果你见到耶稣，耶稣常常在你旁边，耶稣常常在你旁边，在陪伴你，帮助你，常常在你旁边，你会不会说，哇，真好啊，耶稣常常陪伴我了？会。你会不会这样啊？其实耶稣就在你旁边。我什么知道了？圣经说，另外我经历到，我赞美主，哈利路亚，神就在我旁边了，神就在我心中，我的心里面就有平安，我就知道这是从神来的平安。
哦，哈利路亚，我就平安了。我就是活在神这个保护祝福里面，你们能够吗？哦，我们现在站起来，你试试相信现在神在祝福你。哦，耶稣，赞美耶稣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赞美耶稣，赞美耶稣，耶稣爱我。有两种 唱的方法，一种就是口唱，一种是这样看着我。哈利路亚，耶稣爱我，我爱耶稣，赞美耶稣，是真的从心底处去享受神，整天在这个状态。难不难啊？不难，因为我们还做罪人的时候，基督已经为我们死了，他是单方面的爱我们的。以前我们还没有认识神的时候，他已经单方面爱我们，所以他是永远的爱我们，永远的服侍我们。我们就说，有神这样爱我，我什么都不需要惧怕，我是在被爱的状态，常常被爱，这个就是活在恩典中。好了，现在试试真的享受神，享受神这种方法。闭上眼睛。哦，耶稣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赞美耶稣，赞美耶稣，哈利路亚。你们有没有经历平安轻松啊？我们整天都可以这样的，因为我们有神这样永恒的爱我们，我们是蒙福的。但很多人不知道，他们活得好像孤儿，他们以为神很远，其实神就在我们旁边前后环绕我。你在我前后环绕我，安守在我身上，你永远谦卑服侍我，我赞感谢你，我享受你，神在永恒的服侍我们。你在我前后环绕我，现在祷告不要醒，挽手在我身上，你永远谦卑服侍我，我享受，我感谢你，我享受你。有多少人觉得很平安舒服的，请你举手。好了，我们再赞美一段时间，让你们享受享受的心态，就想着耶稣现在在你前后环绕你，按手在你身上，就好像这样，耶稣在围着你，按手在你身上祝福你，这样。哈利路亚，想着耶稣，对耶稣说，你在我前后环绕我，安守在我身上，你永远谦卑服侍我，我感谢你，我享受你，耶和华，赞美主，哈利路亚，赞美主，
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赞美主耶稣基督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赞美主耶稣基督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赞美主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赞美主。啊，神在爱着你，但有些人是不相信。你相信的话，神在你前后环绕你，按手在你身上，你就越来越经历。你们一起祷告，我要为他一边祷告一边享受神，对着我享受神，我让他经历一下，闭上眼睛啊，每个都闭上眼睛啊，哈利路亚，你过来，你过来，替我拿这个麦。哦，每个闭上眼睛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赞美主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赞美主，赞美主耶稣，赞美主耶稣，哈利路亚，赞美主耶稣，很爱我们，耶稣现在陪伴我们，你在我前后环绕我，按手在我身上，主耶稣爱我，主耶稣爱我，主耶稣爱我，圣经上告诉我，主耶稣安慰我，主耶稣安慰我，主耶稣安慰我，圣经上告诉我，主耶稣医治我，主耶稣医治我，主耶稣医治我，圣经上告诉我，主耶稣你真好，愿你的平安充满我们，愿你的平安医治我们，拥抱我们。耶稣，哦耶稣，耶稣，哦耶稣，耶稣，哦耶稣，你同在领我完全，耶稣，哦耶稣，耶稣，哦耶稣，耶稣，哦耶稣，你同在领我完全，哈利路亚，感谢天父。请问你在祷告中的时候有没有什么经历，有什么感受，心灵身体有什么经历感受？
我吗？啊，是的。有没有觉得？嗯，我感觉，心有被触动。触动，哈哈，感动哈。对。这是神的爱的感动，有没有平安轻松啊？嗯，因为一直以来我就是像被律法推动的这个状态，但现在这个。这个时刻有没有平安？我感觉就是要被恩典推动的话，是不是说你要主动去追求圣灵的充满？是的，有帮助，有帮助。充满了你之后，就有自然的这种啊，不是，不会自然的。人论圣灵充满，而是在律法中。哦。去选择相信圣经的话语，圣经说：“我在你前后环绕你，祝福你。”安守在你身上，圣经说的可以坐下来哈。圣经说的，我相信神在欣赏我，一杯凉水他也啊，不能叫我们不能不得赏赐，是神应许的，是抓住神的话语相信，站在这个圣灵充满的状态，神的同在，你有没有觉得轻飘飘，好像打个球摇动？你有没有留意身体的摇动？这个是圣灵带来的，你有没有留意到？你闭上眼睛一下。耶稣，哦，耶稣，耶稣，用你的爱充满他的心灵，用你的爱充满他的心灵，哦，耶稣，你同在令我完全。你可以坐下，坐下。哈利路亚，是不是有这种平安轻松？这个是圣灵带来的。你保持这个圣灵，我直接会讲到圣灵充满。但很多圣灵充满还是很多律法，他们很多时间祷告，但很多律法。但我希望我们在恩典中，神是很想祝福的。你就享受神，耶稣在爱我，我就开心了。你刚才经历是神的平安，我们在持续在祷告，再会经历更多的。你留意一下，你留意一下，你再闭上眼睛，留意一下，你用心灵，好像飞到神那里，好像你的里面飞到神那里。耶稣，耶稣，哈利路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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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赞美耶稣，赞美耶稣。有没有觉得轻松平安？嗯，这个是圣灵带来的，这也是身体舒服，是不是轻飘飘的感受？不然的话，我这个时候应该会很紧张。是的，不需要，不需要紧张，好，可以回去，好了，好了。那我问你，是不是能够活在神的恩典中啊？你的里面现在是很轻松还是很难呢、啊？要不是你说的容易，但我做的很难呢、啊？你是不是这样想呢？你很简单，感谢主啊。你很乖，其他人呢？是不是觉得很轻松啊？神是帮助我们的，所以整天都想这些经文。你读很多圣经所说的话，神这样祝福我们，神这样耶稣为我们钉死，耶稣这样关心我们、接纳我们、饶恕我们。所以我希望我们都是活在恩典中。被爱的状态，我用一个比喻，你有没有在外面吃饭看到有些儿女跟父母的情况？有些儿女跟父母一起很开心的，很开心笑啊笑啊，但有些孩子跟父母一起很紧张的，不敢动，因为他必定要遵从他的父母，否则他的父母会骂他打他。但有些孩子跟父母一起很开心的，也会与他的父母一起拥抱一起啊啊啊，将他的手放在父母身上啊，就很轻松的坐在父母的大腿上啊，都是这样轻松的。
你就知道这个父母对这个儿女很多恩典，是不是？你的儿女跟你是不是这样呢？我希望我们都是与人的关系都是这样，在恩典中你就活得平安轻松。在神其实爱我们很大，他在祝福我们，他很大的祝福，但很多人不相信，所以很多人活得好像孤儿啊，我很惨啊，我很苦，很苦啊，很多痛苦啊，哎呀，我很多麻烦啊，他们都是想着这些麻烦。所以我鼓励你活在神的恩典中。 Thank you.